平顶整的一样啊。一样吗？我看怎么一点都不一样。不是，这除了发型不一样，哪不一样？若楠，不过有一个失散多年、一奶同胞的双胞胎妹妹。小说看多了，这也太像了。你别乱动。这，哎，对。咱们一会儿干嘛去啊？当然是回酒店休息啦，明天还有第2轮比赛。他都打成这样了，还第2轮比赛啊？好了，先别管明天的比赛了，我们现在还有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需要去做呢。什么事儿？当然是庆祝胜利，大吃一顿啦！耶！有保安，管得还挺严。男的女的？男的。男的呀，男的你去呀，你去搞定他。你看我干嘛？我懂了。现在怎么办？开你车去。哦。坐稳了，快点。
们什么人啊？你们2个人先在车上待着下，我下去看看。你小心点。他们什么人啊？No. Naranjia。我知道，你们不就是求财吗？这样，我这里呢有张卡，里面有相当于50万美金，没有密码。50万美金呢 ，money， 拿去。快点，别跟丢了。你落位，上落，人，你落位，人。我不见下去了，你不放开我，放开我！放开，放我下来！你放我下来！你放我下来！放我下来！你放我下来！放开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别动！干嘛去啊？我去救人啊！不是，咱们就2个人，人家这么一大帮人，拿什么救啊？不是大姐，你不是要报警吗？不是，你听我说哎，咱先不管这2波都是什么人，从他们的行为来看，这一定是一起有预谋的绑架案。绑架嘛，无非就是求财。咱们如果不报警，他们被撕票怎么办？哎呀，不会撕票的。你看这2个人这么大动作，那绑的人一定特别有钱。只要是有钱，他们就不会撕票的。反而你现在一报警，警察一来一顿乱战，他们狗急跳墙，这才容易撕票呢。苏子杰，你怎么那么啰嗦？要走自己走。不是大姐，我求求你行不行啊？啊，那个女的就是跟你长得像而已，也许跟你一点关系都没有。没关系，怎么了？咱俩分不成为了他们丢了性命啊！就算没关系，大家是不是都是中国人？不是。喂，好，我知道了。出什么事了？我妈病又复发了。不是，那咱们赶紧回去吧。阿姨一个人在医院，再出了什么事可怎么办呀？放开我！放！放开我！叶伟！我下来，放我下来！放开我！不放！没有，你快救救我！大男，你动我，给我！ทำตัวดีๆนะ
欧阳，你能听到我说话吗？李梅呀，欧阳不会死了吧？来！ป้ากับเอามา ครับพี่ 他们要干嘛？Let's do swimming go. Give me his car key. Quickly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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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arangia. Let's do swimming go. Give me his car key. Quickly, quickly. Let's do swimming go. Give me his car key. 看什么呢？这么吵。
swimming goal. Give me his car key. Quickly, quickly. 欧阳，他只是暂时没事，但是就要看你表现。你们有什么要求$20 million，$2000万美金。可以，可以，但你要确保3个人的安全。明天上午10点，钱到账，人我放。10点钟不行，时间太紧了，我根本来不及调配资金。下午3点钟之前可以，但是我有一个要求。What？ 什么要求？当面交易。What？ 当面交易？不可以，不行。交易的地点你来定，我只派很少的人去见你，现场转账。那是你的地盘，我们不会耍什么花样的。我要求必须在交易的时候确认我的儿子是否还活着。哪能给？你们劫持到欧阳以后，以欧阳的电话打给了父亲。根据欧长林的性格，他一定会要求当面交易。我不会同意这样做。不，你要同意。你可以将交易金额提高到3000万，我只要当初我们说好的1000万。你为什么要这样做？我自然有理由，而且你可以多拿到1000万，这对咱们双方都有好处。OK， 3000万美金，当面交易，时间不变。好，3000万，交易地点不变，我怎么跟你联系？打这个电话吗 ？No， 我会联系你的。啊？喂。到底是谁干的？啊？欧阳现在在哪儿啊？爸，小瑞啊，家里出了这么大的事儿，你说你带个外人来干什么？别怕，他们只是要赎金，欧阳不会有事的。可万一他要是有事怎么办啊？要不然换我来开吧。不要，你们两个平时不管怎么斗，他毕竟是你兄弟，这种时候多一个人多一分力量。我陪你一块儿回去。
不是外人，他是我男朋友。这次去泰国，我唯一的要求就是一定要保证他们3个人的安全，其他的都不重要。董事长，您放心，我会竭尽所能。爸，对方索要的金额这么大，我们这么短的时间怎么可能会筹到啊？赎金的问题不用担心，我这边可以出一半。李东啊，这些绑匪目标是欧阳，薇薇完全是受到了牵连。本来呢，我这心存愧疚，所以这件事情啊，你就不要管了。赎金的问题，我已经解决好了，放心吧。爸，您从哪调来这么一大笔钱啊？现在不是解释这个问题的时候。一龙啊，明天一早你坐最早一班的班机去泰国。是，我和他一块去。不行，我必须去。欧伯，您听我说，欧阳和美雅准备从巴黎回国的，是因为我们家薇薇太任性，跑到泰国去找他，我才委托欧阳必须把薇薇带回来，所以才出了事儿。在这件事情上，我有不可推卸的责任，所以我必须去，伯伯。欧长林这个人我太了解了，他要是见不到欧阳，不可能把这么大笔钱直接转账过去。那即便是要去泰国当面交易，欧家也不可能让我这么一个外人跟着去吧？如果你要是想不出一个一起去的办法，那这事儿就算了。董事长，请让我也去吧。你不用去了，你和小瑞的事啊，回头咱们再说。董事长，我跟小瑞的事儿，你想怎么处分我都可以，但是眼下泰国那边情况不明，对方有可能人多势众，我们这边多一个人就多一份力量。董事长，请你相信我，我只是想尽一份力。好吧，董事长，我们要不要把这件事情跟驻泰国大使馆方面沟通一下，让他们派当地警方协助我们？不要。对方已经要求我们极少数人参与，报警的话会打草惊蛇的。我现在唯一的要求，就是保证他们3个能安全的回来，不要节外生枝。还有一件事情，出了这么大的意外，林美雅的家人到底要不要告诉他？我觉得不用。如果顺利的话，我们明后天就能回来。现在告诉他的家人，除了让他担心，什么用都没有。
欧阳，欧阳，别喊了，我听见了。再喊他们就醒了。你吓死我了！你没事吧？我能有什么事儿啊？我这么强壮，还这么抗造，没事儿。欧阳，你一定要答应我，不管发生什么事儿，你真的不可以再像刚才一样那么冲动了。咱们在这平平安安的，好吗？你要是死了，我哪有那么弱呀？我好着呢。呀，我还能跳舞呢。噔噔噔噔噔噔噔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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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吧，怎么样？你快点别闹了。我要是死了，你会难过吗？你要是死了，我想对你说的话就没有机会说了。你想对我说什么？我听听。如果我们能活着出去，我就告诉你。好，那我等着。薇薇，薇薇，别害怕。薇薇，你怎么了？怎么了？薇薇她发高烧了，我猜可能是惊吓过度引起的。Get up, quickly! Get up! 我们人现在病了，需要水和药。
ไม่หบกูยิงแม่งเลย มีอะไรวะ ลูกพี่ 我知道你听得懂中文。他现在发烧了，很严重，我们需要水和药。欧阳的爸爸已经把钱在送来的路上了，可以给我们一点水和药吗？欧来忙。谢谢。你太过分了！爸爸，哎，爸爸，啊！黄瓜蛋！喂！再忍一忍，我们很快就能出去了。我们一定没事的，相信我。李薇怎么样？好点了吗？感觉比刚才稍退下来一点儿。我再帮他多推几遍这个穴方，应该一会儿就会退下来。行啊，李梅呀，没想到你连这个都会。我小的时候，我爸也是病急乱投医，什么中医、西医、民间偏方，只要能治好我病的，他都愿意尝试。这是小孩推拿，但是对大人也同样有效果。我小的时候发烧，我爸就这么跟我推几遍烧就退了。这么神奇啊！嗯。
他好点没？还得再推一会儿呢。你总是这样一心一意的为别人考虑，那谁有为你考虑过呢？你不是就正在为我考虑吗？对，我就是在为你考虑。说实话，你真的挺优秀的。之前说你脑子缺陷的话，我都收回。其实，你心地善良，有正义感，你乐观洒脱，浑身上下散发着一种让人无法抗拒的活力和韧劲。如果没有你，这次发布会我很可能就搞砸了。我看着你不顾一切的让我改变主意的时候，我真的挺感动的。我在想，你身体究竟有什么样的一种力量，让你义无反顾的一次又一次的努力着，争取着。你对我的影响真的挺大的。我没听错吧？你这是在夸我呢？对，我就是在夸你，而且你对我越来越重要了。